Sir. Edward's aircraft has lost signal. Don't worry, Ella. Edward is our best pilot. He will be fine.話とこうか。名字は岡崎にすがえ。岡崎軍平地へ防御宮殿に中国特産隊が現れ、別当隊を連れて奴らを包囲しろ。もし今回また奴らを逃がしたら天皇陛下に謝罪してもらうぞ。跳伞的时候，我看见七哥的伞没打开。鬼子来了，谁撤退？天亮就让脚旗。撤。Edward, can you confirm this? Yes, sir. With the flight altitude and the weather condition, it was impossible to make the airborne. Jillian Chang would have certainly died. Sir, I told you yesterday that the weather condition would not allow this flight, but you purposely concealed this information and requested my Edward to forcibly take off. Enough, Ella. Enough. Don't you know how urgent it is to destroy the Japanese airport? And we are in the middle of the jungle. The climate here is a problem. Rainstorms, wind, weather change. Yes, but sir, this directly means them on the failure of the landing on the designated area. Right now, it will be really difficult for them to break through the Japanese blockade, and the mission of destroying the airport will surely fail, leaving Hon's team surely to the die. Edward, yesterday, the problem was not the weather. The problem was the aircraft. Why didn't you follow the standard checking before the flight? Sir, are you blaming it all to Edward? You had to listen to me. We cannot reveal this bad news to Commander Gu at the moment. Why? Commander Gu will know sooner or later anyway. Not now. If not, our relationship with the Chinese military will be even worse. Well, I will arrange to move you to the Indochina base for recuperation as soon as possible. Get out of this dangerous place. I will clean up this mess. Gu，罗比，洪子杰他们空降顺利吗？爱德华刚刚已经向我汇报过了，行动非常顺利。洪子杰他们都被投放到了指定的安全区域，是吧，爱德华？是的，一切顺利。那就好，那就好。我这右眼皮子跳了一晚上，这下我就放心了。
下路。周囲の部隊に連絡。中国特戦隊を冬の方法へ追いやって岡崎閣下に奴らを包囲しろと伝え。はい。行け。冬軍に向かって進め。はい。中国特战队原来就长这个样子。小鬼子，我是你个祖宗，给老子来发子弹痛快点，要么你放开我，咱俩吞着碗干一场。哎呀，小鬼子，哎，别这个，过来，过来，瞅爷爷来，来呀，来了，走，来呀，来呀，嘿，他妈敢吗？你很冷静，看样子你是他们的长官。我怎么听说你们中国特战队有4个人，另外1个人在哪？不会是死了吧？废话真多。你们枪里的子弹不够杀死我们3个吧？放心，我现在不会杀你们。你们中国特战队屡次骚扰我们军防区，我们的司令官阁下很想认识认识你们。司令，开！愚か者め、これがお前の慣れの果てだ。すぐ深井諸君と羽鳥閣下に報告しろ。はい。よし、わかりました。将軍閣下、
特産隊隊員は岡崎軍に射殺されました。よくやった。これであのハエどもごときに巨大な捜索尽力を費やす必要がなくなった。これで天網計画の推進に全力で取り組むことができる。将軍閣下、明君の報告で空港の方は終わりました。次の指示ください。明はやはり無駄なことにはならなかったようだな。服部君、総本部へ報告してくれ。中米英連合軍、特に正面攻撃を仕掛けてきた重慶軍領西団に対し、攻撃予定であった我らが大日本帝国の爆撃機はすぐにも老虎飛の飛行場から飛び立つことができると。はい。それともう一つ、すぐ誰かを連れて岡崎のところへ行ってくれ。シナ特選隊員の死体を回収するんだ。はい。七哥，你是人还是鬼啊？他们分开一天就不认识我了。还好，最后降落伞打开了。你小子命真大！哎，小姐，刚才那几个鬼子是你打死的吗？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无声的。哎，七哥，这美国佬这避弹衣可真不咋地啊！我这胸口跟给熊瞎子怼了一拳似的，疼死我了。就透着乐啊！要是没有这身行头，咱们见了阎王爷了。闭嘴！拉上装备，找个安全的地方，出去救场。撤。是。第5飛行隊隊の飛行機は明日空港に進駐する。我々は主体工事を絶対に完成させろと司令部の命令だ。分かった。問題ないと伝えろ。しかし捕虜が脱走した以来残った人は半数もない。近くの襲力村から労力も足りてない。年寄り、女子供、人間なら誰でもいい。みんなひょっぴいてこい。はい。人都跑了，肯定都让鬼子当劳工给抓走了。今晚在这儿过夜，天亮了赶往日军机场。队长，这地儿能安全吗？最危险的地方就最安全。没错，这一看鬼子就来过，肯定不会再来了。羽鳥閣下、特選隊はきっとあの方向に逃げた。権太君、お前の特産隊で奴らを見つけ出して締め殺せ。はい。老大，咱们弹药丢了，机场是炸不了了。
估计这次任务瞎了。瞎什么瞎？丢了就丢了，等明天天亮，咱们再把它找回来嘛。天亮了，大白天的，咱们在敌人的控制范围之内，就咱身上这点弹药，一旦遭遇鬼子，凶多吉少。周好了吗？哦，好了，好了。兄弟们，条件艰苦，凑合着喝口白粥吧。这还叫凑合？这趟任务我们4个相当是与死了一回，现在还能喝上这碗粥，多不容易！哎，老罗啊，你说如果我们能够未卜先知，明天就死了，这最后一顿啊，你想吃啥？那肯定是你嫂子炒的辣子鸡丁了，又麻又辣，回味无穷。哎，这辈子吃不着了，就只能到那边真见了你嫂子再吃。我这没吃过，听着就香。七哥，你呢？都要死了还想着吃啊？有恩的报恩，有仇的报仇，剩下最后1分钟，给心爱的姑娘说一句：下辈子还等着我。你听见没？这留过洋的就是不一样，这听着都那么痛快。什么叫痛快呀？那叫浪漫。哎，你呢？我估计我死的时候啊，还得跟我们老大在一块儿。我老大吃啥，我吃啥。老大，你想吃点啥？哎呀，可惜这院子里头没有养马呀，要不然你真该去拍拍马屁。马屁没拍着，拍马蹄子上了吧？我想是蟹个黄。那是什么味儿的呀？好好喝你的粥吧，啊，人活着吃什么都行，喝完了早点休息。是。该换岗了，怎么不叫我？不困，你再睡会儿。从我认识你到今天，没见你睡过一个完整的觉。怎么，有心事儿？能有什么心事儿？从我们救出爱德华之后，其实我一直有意的想接近你，但我能感觉到你在刻意的跟我保持着距离。而且不仅仅是我，还有老罗，还有跟着你多年的上官。人与人之间保持点距离不是坏事，尤其像我这样的人，谁跟我走近了，都没什么好结果。如果小白还活着，你还一直想着他。他那么年轻，如果不是跟了我，他现在应该活得好好的。可我很少见你提起他。生命这种东西，当你失去了，没人知道的；没有失去，没人感到的。我们只能静静的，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
几乎不近人情的去容忍、接受它，直到我们自己离它越来越近，几乎被它吞没的时候，我们就能坦然的面对。这大半夜的，又是生又是死的，这觉看来没法睡了。天快亮了，这班岗，那咱们两个就一起值吧。这是我们江某的方位，这是现在的位置。我回忆了一下补给掉下的方向，以及当时的风速和飞行高度，它应该就在我们的东北方，距离不会太远。老大，你意思我们还真的要去找找？一旦鬼子发现他们，会暴露我们破坏机场的战略意图，所以，我们一定要在鬼子发现他之前，先找到他。日军第5飞行大队有异动。是，根据总部监测，他们很可能是要飞往老虎坡机场集结。这么说，日军的机场已经建设完工？可以这么理解。洪子杰出发几天了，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3天了，音讯皆无。你马上通知张建功，既要做好防范，同时也要随时准备撤出阵地。师座，鬼子的动作不会这么快吧？战场上容不得任何侥幸，日军的飞机已经箭在弦上，我们的炮屯阵地随时有可能被轰炸的危险。师座，如果不能确认洪子杰行动成功，我们是不是可以考虑请盟军的飞虎队强行轰炸日军机场？洪子杰他们还在那儿呢，那都是自己人，你怎么想的？师座，张团长手下1000多号人，也是自己人呐。您刚才还说了，这时间再等1晚上，如果洪子杰还是没有消息，你马上找罗宾，协商一下飞虎队的行动计划。是。切りだぞ、進め。
掉下来的补给应该就在这附近，分头找。东西找到了。别杀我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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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害怕，我们是中国的军人。中国军人？你们来这儿干什么？我们来打日本人。你们怎么会在这儿？日本人？对，就是日本人。他们把我们的男人都抓走了，求求你们帮帮我们吧！日本人还要抓我们和孩子。 我们想跑也跑不掉，只能躲在这儿。求求你们帮帮我们吧！我们帮不了你们。看看这些孩子们吧，你们要是不帮我们，他们就会被杀光。这些孩子实在是太可怜了，队长。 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任务，不能带上你们走，带上你们会更危险。撤。探せ。深井さんの命令で男女老若問わずに教育を連れて返せ。はい。行け。さあ。 「
把鬼子尸体埋了，别给寨子找麻烦。老大，这儿还有一个。长官饶命！长官饶命！我是中国人。你这身皮也不像个好中国人。别杀我！别杀我！我是被逼的，就是我会说几句日文。不，日本人强迫我的。你从哪儿过来？从机场。一路上有多少关卡？2个入港，2个巡逻岗。深井さん、コーチ無事終了して、司令部から賞賛をいただき、すぐ昇進して、ここから出るだろう。褒美など必要ない。中国特戦隊とケリをつける。それだけだ。その機会はないだろう。もうじきこの戦争も終わる。アスヒ兄弟は中国の前線陣地に奇襲を仕掛ける。その時、中国はきっと失礼で逃げるんだろう。いや、井田、今夜は私自らここを見張る。感じるんだ。中国特戦隊員が近づいてくる。その息遣いがな。这就是最后一个卡哨了。对，过了这个关卡，再过10几里就到机场。卡子有多少人？7个哨兵，1个领队。証明書をください。口港西に来てください。长官，他让我去港中放了去机场的通行证。带我去。福音のクレジます。はい。おー。こがてよクリスマス。はい。私も若手をクリステします。あ、はい。そこはします。はいはい。はいはい。小林見知らぬ人間とおしゃべるのは好きだ。他の人間はみんなそうだ。あいつは多分小林と同郷なんじゃないか。小姐，怎么办？知道了。小林、早く戻れよ。如果让我再看见你执迷不悟的为日本人卖命，我不会放过你。放心吧，我以后再也不跟日本人。你记住，你是中国人。走。是，谢谢谢谢。哎，老大说这人不能杀。这人不能留，他要是通风报信怎么办？不是，我们得听。上车。来。
还因为翻译的事跟我较劲吧？我是跟自己较劲。哎，你有没有想过，打了这么些年仗，你杀过多少人？数不过来了。但我杀的都是鬼子、敌人。今天那个翻译是中国人，中国人有好有坏吧。这些汉奸披着人皮不干人事儿，就不该留着。杀一个人很容易，可是要想改变和原谅一个人很难。但我觉得这样更有意义和挑战。我宁愿原谅自己的敌人。这些汉奸不一样，它包含了背叛、欺骗、愚弄，这是不可以被原谅的。我保留我的意见，在这个问题上，你没有说服我。我就没想过要说服你，你那么有个性。我想说的是，即便咱们的出发点、立场、所追求的东西不一样，这也不妨碍我们在战场上成为并肩作战的兄弟，对吗？你们这个队长洪子杰，如果要是在信仰和主义上面跟你有所不同，这是民族大义的问题。这意味着你们这些人是不是对党国忠诚？至于洪子杰忠诚不忠诚，那是需要时间来考验的。我们的信仰真的会不一样吗？信仰不一样，会导致我们从兄弟变成敌人吗？这要看你的选择。我不希望我们成为敌人，但如果有一天你站在了我的对立面，我一定不会手下留情的。你希望有那么一天吗？我们是兄弟，今天是，明天是，以后一直都是。小姐，炸弹10分钟以后爆炸，抓紧点。洪子杰他们还是没有消息。是。你马上找罗宾，请求飞虎队支援。是。马上给顾师长回电，
洪子杰的行动就算是失败了，我张建功也绝不后退半步。可是团长，别废话，老少爷们儿，小鬼子想跟老子来个空袭，他是打错算盘了。大家都打起精神，鬼子飞机敢过来，就拿炮给往上轰，不用去投炮弹，听见了吗？是。洪子杰，全靠你了。没想到吧？我想死你了！
俩，快上飞机！老大，快！飞机喷升，我回家了。去找个样。ぎおいしかの山こんなつりしかの川夢は今も巡りて将軍がか何かあったのか。老夫空港は破壊され特産隊は戦機を奪って脱走ご息子は明らかどうした。から天皇陛下のために知恵を尽くしたカカしっかりしてください。うちを同性と各防空宮殿に命令しました。アキラの敵を討つ。鳥君、車を回してくれ。アキラに会いに行く。はい。
さい。没事，老大。他奶奶的，日本人！我们在天上飞这么半天，他们这么一会儿就追过来。你小声点。队长，大喊声。顾师长在我们出发之前说过，可以往当地土著部落撤。